我们平时开车的时候，可能遇到过走不平颠簸路的时候，这个前轮下面会发出咯噔咯噔的声音，然后方向有些跑偏，并且方向间隙有些大。像出现这种现象，就是跟这个悬挂机构有关系。最常见、最明显的就是这个横拉杆桥头。所以这一期我们就把横拉杆桥头拆下来，让大家见识一下，了解一下它的结构原理。首先我们在底盘下面看到这一根就是方向机，然后方向机连接这里带这个防尘罩的这个桥头就是内拉杆桥头，然后再到这里来连接这个羊角这里的这一根就是外拉杆桥头。它这个分内拉杆桥头和外拉杆桥头。汽车底盘下面左右两边的悬挂机构都是一样的，打方向的时候就是靠这个方向机来拉动内拉杆桥头和外拉杆桥头，让这个轮胎左右摆动。现在我就去驾驶室打一下方向，大家看一下它是怎么工作的。现在我们就把外拉杆拆下来，这是个螺帽要拆掉，然后这个螺帽就要把它拆松，把它拆松就可以了。现在这个桥头的螺帽已经拆松了，但是这样子我们是拔不出来的，因为这个桥头太紧了，所以我们现在就用铁锤震动这个羊角这里，把它震松才可以拿出来。因为在震动的时候怕铁锤不小心把这个桥头的这个螺丝敲坏了，所以就把螺帽带上去。看到没有？现在在桥头这里就把它敲下来了。现在我们这个外拉杆桥头就可以把它扭出来了。之所以要把这个螺帽松掉，是因为这样子才可以扭动。如果不松掉这个螺帽，它这个横拉杆这里就扭不出来。假如我们自己要更换这个外拉杆桥头，只要把这个螺帽松动，能够把这个桥头转出来就可以了。也就是说，我们把这个桥头转出来多少扣丝，等一下钻进去多少扣丝就可以了。不然的话，到时候这个轮子就会不正，就要做私人定位。轮子不正的话，也就是我们所说的就要调琴速。有机会的话，我们再拍给大家看一下，教大家怎么调琴速。检查这一个桥头有没有坏，我们就要检查这里，就是上下拉动，如果有间隙的话，就说明坏掉了；如果上下没有间隙，就没有坏。但是这个是万向的，所以这样子万向是正常的。我们检查这个内拉杆桥头这里也是垂直，这样拉动，如果有间隙，就说明坏掉了；如果没有间隙，就说明正常。像它这个也是万向的，这是属于正常的。现在我们就把它装好。
如果汽车遇到我刚开始说的这些现象，大家就可以自己检查一下盆拉杆桥到这里，如果坏掉了，就可以按照我刚才的步骤自己进行更换。如果忘记流程了，就可以关注我的微信公众号小熊说车，发送关键词盆拉杆桥头，然后按照我的视频步骤自己进行更换。